你说这东西怎么评价？这个就相当于一个 DIY 爱好者的一个脑洞吧。确实也变出来了啊，上半身是 V， 下半身是柱，而且变完了那个伪装形态的那个所谓的火车头形态啊，这个就是后现代的风格吧，很另类啊，很抽象的一种画风。反正还是很但是因为这个电影造型的腿部它的层次感太多了，上半身呢又是那种方方块块有棱有角的，就感觉上半身很粗壮很大，而下半身这里的有点小儿麻痹了。如果说换一下造型，我觉得会很好吧，就是画风如果统一了，下半身也是那种方方直直的那种记忆造型的腿的话，可能这个比例也就不会显得有点诡异了。这回就觉得两条腿好像是别人，这本来就是别人的啊！怎么想的呀？这是谁改的？这是谁干的？难道这个 DIY 的作者还做了一个柱子的上半身，老威的下半身的作品吗？那我们可以展开想象一下，如果这一款变完了是一个火车头的话，那胖子你从哪儿找的这玩意儿？哪儿找的？你怎么每次都能从网上淘到这么奇葩的东西啊？上半身柱子，下半身老威，还有这个，还有，哇！你们从哪儿找的？这都是滔天罪是柱子上半身，老威的下半身。也就是说，这个东西的原作者是把这一款平头的柱子的头和这一款摸屁屁老威的腿拿去改了滔天罪，而这些东西最后拼插起来的，等于是一个衍生品吧。前几天呢，我在研究一篇香皂的文章，这里边讲嘛，香皂有可能是阿努纳奇人留给我们的遗产。阿努纳奇人当时留下来的一个配方，来让人类战胜病菌、战胜细菌啦、病毒啦这些东西，延长人类的寿命，也算是阿努纳奇没有给我们人类永生留下来的另外的一点点小财富吧。这里边就提到为什么肥皂这种东西它这么的厉害啊，而且是一个阿努纳奇留下来的遗产吧。但最后呢，肥皂的为什么它这么便宜啊？就是因为你在制作肥皂的过程中，还有一种附属产品叫做甘油，而这些甘油呢，本身已经把这些产值了、利润什么都挣出来了，所以最后本身应该生产的是肥皂，但肥皂变成了附属品，而肥皂走进了千家万户，用于我们清洁身体了什么的，这样子服务于大众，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啊。我觉得这款老威就有一种这样的感觉，可能这个原作者是用了这一款微酱的大平头的上半身，再加上摸屁屁老威的下半身，他去改那个滔天罪了，剩下的一些附属产值变成了如今的这个火车头威震天，应该是这个样子啊，我是这么猜的。这是啥？没见过吧？全球仅此一款。这个东西我们现在都没给它讨论出来一个应该叫什么名字吧，反正整体的造型来看就很诡谲。正经的好好的变形它一下，首先的第一步我觉得就先把双腿变出来吧，上半身我们先不用管它，下半身这里把这两个档一板立起来，然后把这个轮子折过来，好，把这里打开啊，主要是腾开这里的空间，一会儿我们要变上半身用到的。两个膝盖甲放回来，脚尖儿旋转180度，然后变，卷，扣进去。两条腿中间的卡扣就可以完全的结合上了。哎，好，不用管它。其实我觉得现在也就变完了嘛，就是老威被擎天柱打残坐轮椅的一个状态。
身残志坚，最好这里再拿着2个棍儿啊，跟这么划呀划呀划呀，划呀划呀划呀，或者把头调到这边来，耶，跟这么划呀划呀划呀，什么玩意儿？然后把这块拉起来，胳膊跟这么立开一下，然后一个滑道把它推到底，推下来把这块盖上。这里的小板子折起来立一个90度。什么人马娘？你们这个你们都能冲，过分了呀！不带这么猎奇的，你们。这里折一个90度立开，好，那胳膊现在变好了，然后我们把脑袋这里拆开，这块完全的打开，然后滑道这个地方的滑道拉到底，再旋转，这个地方滑过来，脑袋填进去。这个其实不需要，无所谓，变不变也不搭嘎。这个肩膀往前滑，旋转90度起来。这一块应该会打开吧？这下来的这个油架，下方这里打开打平它。嘚儿，看看哪里有卡没？组合起来，这块盖板卡扣拿回去，然后把这2个裙甲立起来，轮子放好。这个地方应该是有个弹簧啊，3面的弹簧捏住了，再把它压下去。不要压到底吧，压到底了这块就立起来够不着了。稍微的拉起来一点点，让这个地方保持平行。呜，火车头就变好了。哇，好牛逼啊！有点像可赛里的霞光号。你别说，还真有点那个味道。推车相当的牛逼了，很溜的。然后轮毂电镀的，橡胶的轮胎，滚起来还特静音。很丝滑，再加上08擎天柱的一个车窗的位置吧，锯下来的这一块胸把盖上去了，就变成了这么一个东西。还别说，这个车型还有点意思啊！哎，不得不说，这玩家真的是充满了想象力。哇，哎，腰部这里是因为可动的，我们换到后边。异形装甲车，脑子伸出来这么大的一块，还可以来回的摆，看谁不爽，梆一棒槌过去，敲死他！敢别老子的车！比如说这个地方正开着车走，旁边有一个就是那种开车的很不道德的人过来别了你一把，然后这辆车超过去，猛回头，敢别老子的车，咚，继续开着走，什么玩意儿？你比如说古代的时候或者说中世纪，或者说是古代的时候，就这辆车嘛，应该去冲城啊。当然以前的那种冲城锤子都是人推的，推到了跟前以后，然后拿那个上面吊着那个大摆去撞城门，而这个不用啊，这个是自带动力的，比如说这柴油驱动啊什么什么的。接着就是开过来了啊，开到了这个地方了以后呢，我们需要变一下形，要把这个锤头转到前方去。然后只能咚撞这个城门，咚，都有这个机械了，还撞什么城门？直接打进去不好吗？这是一款
绝无仅有的世上独一无二的产品，也是终于在咱们的视频频道里边跟大家见面了。这一款终归来说的，玩家的创意和点子还是很有意思的。我们开玩笑归开玩笑，但是我们把话翻回来说，其实很多的第三方设计师就是从这种拆了玩具自己乱拼，自己以自己的想法来互动搭载啦，或者说其他的一些组合的方式来开启了他的设计师生涯。我认识的很多设计师都是通过这样的改装之前现有的一些模型，把它拆碎了以后自己切割粘重组，现在变成了业内比较知名的一些设计师，很多个不光是一两个的问题。所以其实这样的一种玩的方法，你也不能说人家错了，对吧？你也不能说人家在破坏玩具怎么样，我们不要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面来抨击这些事情。我觉得这只是一种不同的玩法。如果说没有这种拆卸，没有这种按自己的脑洞组装，也不会出现现在第三方这么多的设计师。第三方的设计师能力有高有低，有好有坏，但归根结底，他们都是喜欢把自己脑子中的想法实现出来的一帮很可爱的人，这就足够了呀。而这一款呢，不管它是为了做那个滔天罪的剩余产值，还是说就是为了自己玩这么一个恶搞的一种变形的方式，或者说这么一个角色吧，起码这个玩法还是挺有趣的，也最起码能让我们今天晚上在直播间里边很欢乐，看到了这么一款东西啊，其实还挺有意思的。但是归根结底还是那句话，千万别让孩之宝看到，万一哪天官方真给你这么出了一个，然后再给你画一个漫画来完整它的剧情，又或者说直接给你在后续的一些比如说遗产动画里边真给你出这么一个角色，也说不好，真的说不好。因为官方已经有了前车之鉴，它有这个趋势，可以看一看围城三部曲的时候的那些插拔配件金刚，那些东西是什么？我觉得跟这个东西的意义是一样的，异曲同工，只不过它把正式收入了编内，把它制作成了动画里的某个角色。那官方这么出来给你盒子上边跨一个编号，你不还得买吗？千万别让官方看到这个视频。而且就算这个视频算是全球的仅此一个吧，这绝对的限量版了啊！所以呢，今天晚上看直播的朋友们有福了，这个视频能不能出来是一回事，官方看到将来以后，我们把话先撂在这儿啊。如果你有一天看到官方出了某款很奇葩的两个上下混搭的玩具，也不要见怪，因为官方以前都做过这样的事情，或许只是把这些民间的创意点子拿来己用而已。从这款玩具身上我们就能看得出来，下半盘这不就曾经的是鸡生蛋还是蛋生鸡的故事吗？官方先有了平头柱子，变40代的，然后黑苹果魔改了平头柱子，把这个轮子、挡泥板这些位置改了，改完了以后，官方又有了 BB01， 也就是把这一块零件的一些结构照搬回来，自己做了一个放大魔改版的平头，这是官方自己干的事儿啊。 BB01 再后来有了 SS05 的腿部设计其实也是跟黑苹果的这个当时它魔改的平头的就感觉是一样的。再不济了，我们再翻过来想一想， SS05 是个什么玩意儿呢？上半身其实是 TFP 的一个变形结构魔改出来的，下半身是黑苹果魔改完平头又魔改出来的那一款狗鼻头。所以这一系列的擎天柱对于官方还有这些在野的 DIY 手艺人来说，这就是先有鸡还有先有蛋的故事，无非最后官方他有版权，他乐意怎么出怎么出，民间这些在野的设计师，你再有什么想法的话，官方说拿来用就拿来用了。而且再不济，就算最后官方真的发现这也是一种不错的创意和玩法，他真的把上半身的手枪威，下半身的电影柱子给你融合起来，出这么一个角色，漫画里边给他起一个新的名字，而出一些新系列的产品的话，大家也不要见怪，因为它是孩之宝。真的，我也不希望别的。这个视频咱就留下来，放在这些视频平台上边。
如果哪一天官方你不经意间真的发现了，哎，官方做出来这么一款东西，记得回咱的视频频道里边，哪怕你在评论区、弹幕区里边留言，扣个1，让我知道啊，原来我的预感成真了。我把孩之宝看得透透的，没人比我更了解孩之宝。那么这期就到这里吧，千万别让官方看见。